吃饭的农村，是酒足饭饱的农人们嗑瓜子聊八卦的时候。聊的内容不外乎是隔壁老王昨天和他老婆做激烈床上运动的时候声音大到传到隔壁山脚下的村子，又或者巷尾张三老牛一条还想吃嫩草戏弄人家邻村里大神女儿。草民弄鸡公就是描写这样农村生活的一首曲子。当然请各位放心，我们事先以严禁戴伯佑做任何情色演出，所以这场演出绝对是清新健康，是以合家欢场的非限制级节目。掌声欢迎萧一凡、戴伯佑、草民弄鸡公。
萧一凡、戴国佑以及庞大伴奏乐团为我们带来精彩的演出。